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加西时间2021年4月20日星期二，欢迎来到加拿大中文电视台 TVCN 的每日新闻频道，我是 Melody。下面请和我一起来关注一下今日的家国要闻。BC 再发限行令，全省路警抽查从 Burnaby 去 Richmond 当心被罚。就在刚刚 ，BC 疫情迎来了悲剧性的转折点，一名2岁的女童因为新冠而死亡。原定于今天解除的垄断式封锁令将被延长至5月25日的凌晨12点。未来至少5个周内，全省的餐厅、酒吧、堂食将继续的保持关闭，健身房、成人团体运动一律禁止，室内的宗教活动也全部叫停。与此同时 ，BC 省政府也下令了省内的跨区旅行禁令，禁止所有人在各自的卫生辖区之外旅行。这意味着同属 Vancouver Coastal Hills 的 Richmond 和 Vancouver 还可以相互旅行，但除了工作以外，想要跨卫生辖区去 Fraser Hills 所管辖的 Burnaby 和 New West 就不行了。除了省内的旅行受限， BC 的官员还正在考虑限制出于娱乐原因从加拿大的其他省份进入 BC 的人数。下面再来看一下 BC 省最新的疫情分布。BC 的13个地区被政府列为高风险社区，熬了1年，疫情竟变得更严重了。现在全省有13个地区被标记为高危地区，光大温苏黎世就占了6个，其中就包括了华人聚集的 Fredwood。政府提醒居住在 Dawson Creek、West Newton、Raleigh、North Delta、East Newton、Panorama、South Langley、Township、West Abbotsford、North Surrey、Port Coquitlam、Squamish、Kingston、Fredwood 的居民年满40岁，从本周晚些时候开始就可以去专门的牛津疫苗诊所接种疫苗。这是 BC 省整体接种计划之外的一种快捷免疫途径。最后来看一条最新的消息，华人用了10几年的 RBC 账户被冻销，银行无预警直接发分手信。昨天，一位华人发帖称自己接到了通知， RBC 的账户突然被注销了，7年都不能和 RBC 有业务往来。这位华人称，银行账户已经开了10几年了，绑定了非常多的东西，但是现在银行说取消就取消，自己还得重新设置各种东西。家国要闻提醒大家，不要从国内转账太过频繁，有可能被银行标记为洗钱。另外，在买房投资时提交的申请文件被银行监管部门发现有问题，或者申请贷款的经纪被银行查到有问题，这个经纪办过的所有案子都会被重审，相关的客户也可能受到牵连，请大家务必要多注意。聚焦世界头条，了解全球时事。下面一起来关注一下今日全球各大通讯社的世界头条讯息。先看到来自《纽约时报》的消息，香港发现首例本土的新冠变种病毒病例，清空整座公寓，停飞了3国的航班。一名来自迪拜抵港的男子结束了隔离数日后，新冠检测呈阳性，感染源头不明。为节制这种名为 N501Y 突变的大规模爆发，同栋公寓住户被要求进入政府的设施隔离。当局还对印度、巴基斯坦和菲律宾实施了为期2周的航班垄断。根据日本共同社4月20日的报道，围绕日本政府决定排放陆海的福岛第一核电站处理水，东京电力公司19日在关于福岛核反应堆报废问题的原子能规划委员会会议上表示，有意最快下月向规制委提交到开始排放为止的详细进度计划。纽约时报报道，朝韩军备竞赛暗中升温，威胁半岛的微妙平衡。韩国没有核武器，但近年以来已加大了军费的开支，购买美国的隐形战机，制造能瞄准朝鲜导弹设施和掩体建筑的常规导弹。朝鲜经费没有这么充足，但仍以此为由威胁在短程导弹上加装核导弹，使其更难拦截。专家警告，双方以国防的名义加码军备，只会形成恶性循环。再来看到《华尔街日报》的消息，
NASA 机智号火星直升机历史性首飞成功。美国航天机构官员宣布，美国国家航空及太空总署的机智号火星直升机周一早间创造了历史。这架小型但勇猛的无人机成为了第一架在另一颗星球实现可控动力飞行的飞行器。台海方面，新加坡联合早报的消息称，美陆台升高应对冲突准备。台湾学者建议台湾尽快与美日建立对话机制。根据台湾自由时报昨天报道，台湾希望向美国采购100来辆 M109A6 自制炮。美国国防安全合作局 DSCA 将于近期通知国会后进行公告。台湾国防大学公共军事事务研究所的所长马正坤指出，从近年来军事形势发展显示，台海的紧张情势上升依旧没有改变，恶性的螺旋并没有消失。不但美中两岸之间的军备角力持续有增无减，而且强度也在增加。最后一条新闻来自俄罗斯卫星通讯社的消息，华为涉嫌窃听荷兰最大的网络皇家电信用户。华为曾在用户不知情的情况下跟踪荷兰皇家电信 KPN 移动网络所有用户的电话，包括当时荷兰的首相。此外，还可以访问荷兰境内的中国持不同政见者的电话交谈内容。华为公司否认了所有可能的窃听 KPN 用户的指控。声明指出，国家机构从未指控过我们从事未经授权的行动。去年 KPN 成为首家将中国公司排除在 5G 核心网络之外的欧洲运营商之一，转而支持瑞典的爱立信公司。以上就是今天加拿大中文电视台 TVCN 每日新闻的全部内容了。我是主播 Melody， 欢迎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点击关注不迷路，打开小铃铛，每日最新最热的新闻准时奉献给您。